大家好，我是台湾狼欧巴。你看过台湾导演魏德胜拍的一部电影《赛德克·巴莱》吗？这都是赛德克族人的真实血泪故事。虽然每个族群对这个事件有不同的看法，但这就是发生在台湾的一段历史故事。我这个频道最主要讲述台湾这块土地人文历史故事，记得有兴趣的订阅加分享哦。早在清朝文献中可看到啊，赛德克族人的记载。日治时期，人类学家虽然发现啊，赛德克族与泰雅族语言上的差异，但是两者有同样纹面跟出草的习惯，所以将其归类泰雅族。而赛德克族与泰鲁格族则有共同的起源文化，却在居住地域的不同以及泰鲁格族人身份认同下分道扬镳，所以习俗文化都非常相似，所以我没加以赘述了。还没看过我介绍泰鲁格族、泰雅族的影片，可以回去观看哦。赛德克族主要是由德鲁固、德克达雅、道哲等三语群的族人所组成，主要分布在台湾本岛中部、东部及宜兰山区。雾社事件即发生在赛德克族有名的历史事件。1930年10月27日，有人听到大喊啊，番人出草啦，内地人全灭啦。内地人当时候指的就是日本人，原来是侥幸自公学校逃出了日籍教师菊川市，抵达距雾社约4公里处未遭到袭击的梅西驻屯所，报告雾社发生大事了。消息经由电报由当天下午传至台中州台北的总督府，由于当时盛传原住民起事，下一步就是要攻入埔里，因此日方当日即动员警察与在乡军人于埔里展开防备，并将当地日本人集中至埔里糖厂进行保护。其实事情爆发前的环境背景非常特别，自爆发过泰鲁格战争之后，为了能有效控制原住民，会把原住民头目带去日本展示现代化的武力跟装备，宣示国威，让原住民心生畏惧，不敢反抗，利用原住民人力资源进行山区资源的开发，以及展现日本已经是进行科学化先进殖民管理国家，开始侧重对山地番区的开发与教育。此一政策在大量资源的投入下颇有成效，以本事件中被日本作为番地管理范围开发的雾社为例，就建有媲美日本本土城镇公共建设与机能的市街。雾社地区所有的原住民更大多能讲日语，与日本警察教师沟通，相较同时期的平地汉人，日语的普及率大概只 25%。 而派驻番地的日本警察亦被要求要会讲原住民的语言。而在建设教化同时，日本对原住民原有的生活啊加以限制，不仅出草纹面断指等传统习惯遭到禁止，也不得私自持有枪械，狩猎需向日本的派出所申请才可以取到枪支跟弹药，甚至连传统的织布原料、种植的植物都要受到管制，失去传统生活的方式，原住民只能当日本人的劳工跟女佣。而派驻到番地的日本警察有被派驻到边疆的感觉啊，所以利用位置欺凌原住民的事情不时发生，从而使得原住民啊处于社会、经济、文化等层面中的弱势族群。同时日本政府为了减少原住民的反抗心而推动日本警察与原住民联姻的政策，但许多的联姻最后都走向悲剧，主要是因为原住民的妇女被抛弃，而日本政府也放任始乱终弃的日本警察，也进一步引起两性观念保守的原住民不满。
因此在雾社事件之后，强迫联姻的对象改为原住民警察与头目的子女。雾社位于台中中部的山区浊水溪的源头鱼池，雾社恰好是中北东部的原住民传统生活分水岭，是中央山脉重要的据点，因此台北总督府视为山地里番的行政中区。雾社群赛德克族以十或数百人形成一个部落，居住在雾社台地，由马赫坡社今天的庐山温泉区、和歌社今天的春阳部落、塔洛湾社今天的春阳温泉区、坡雅伦社今天的庐山部落、斯克社今天台十四县云龙桥附近、罗多夫社今天仁爱国中至清境农场附近、还有巴兰社、塔卡南社、土冈社、西袍社、卡兹库社共11个番社，其中前6个社为雾社事件之起义者，日军称为反抗番社。各族群有时相互通婚，有时互相斗争，彼此纠结缠绕，充满许多族群矛盾和历史仇恨。由于日本殖民政府自1925年调整统治政策，裁撤台湾地区的驻卫军警人数，雾社地区的警察人数一样减少，大概1/5。伴随来的是大量经验不足的新任警察进驻。另一方面，1928年到1930年间，日方为了进行雾社城镇与林业资源开发，先后9次动员雾社群、道泽群原住民进行工程，不但影响了原住民自身农猎时的收获，所得薪资更受到层层的剥削。以1928年进行的雾社神社工程为例，参与伐木与新建的工程的原住民，所得不但要扣除工程时期的便当费，事后还被强迫捐献部分的薪资作为新建神社的捐款。在事情发生的前半年，娶邻近泰雅族部落公主为妻的资深山地警察佐种爱佑就任雾社分室主任。然而佐种素有发放薪资不实的传闻，其他山地警察也有多少以日薪计酬之方式侵吞原住民薪资的问题。再加上当时开发进行的雾社小学扩建工程发生木材搬运方式纠纷等事件，日方啊要求原住民以肩挑而非传统的拖曳方式啊搬运砍伐的木材，在交通非常不便的原始森林其实是非常危险的搬运方式。许多的原住民伐木工更是因费时3到5小时将木头挑出森林而肩部受伤，又以族人搬运过慢的借口啊克扣薪资，在莫纳鲁道抗议后反而更不发薪资哦。当地原住民已引起不满的情绪，当地的警察也发现拒绝上工的原住民越来越多，但视为番人反复的性格未加察觉。日本警察都觉得啊，还那本来就还的呀，不用理他。一般被视为事件的导火线是发生在1930年10月7日禁酒风波。根据日本警方记录，当时马赫坡正在举行婚礼，刚好当地的驻警吉村经过，莫纳鲁道之子塔达欧莫纳想向吉村敬酒，却被吉村以讨厌啊那个不洁的手不要碰我。吉村觉得原住民的宴席是非常的肮脏的哦，所以他非常的讨厌，并将被握住的手甩开拒绝，并以警棍敲打塔达欧莫纳敬酒的手，因此引发族内男人的斗殴，吉村也因此负伤。事后虽然头目莫纳鲁道亲自率众西宿前往吉村的住处去谢罪，但吉村不肯接受，并跟他讲说，你们完蛋了，我一定要向上级举报，你们会被杀死的。当时殴打警察之罪是非常的重，但讽刺的是，由于吉村在申报书坚称自己未在纠纷中受伤，
所以物色分社回复公文中仅要求口头申诫即可。族人也不知道，新仇旧恨涌入心头，又怕日景之后的报复，所以决定起义。莫纳鲁道则是物色群赛德克族非常有力的人士，年轻时就非常的出名，是少数能靠非血缘取得头目地位的智勇双全之士，要求莫纳鲁道率众参与对其他藩社讨伐行动，以示效忠。1920年命令攻击泰雅族萨拉毛社，事件还屠杀了26名妇孺，所以事后也造成族群仇恨。但参加讨伐时，日军依赖藩人于前线作战，表现反令莫纳鲁道对日本人的武力产生轻蔑。同时萨拉毛事件使莫纳鲁道曾遭受非敌方势力的白狗社藩人的突袭，莫纳鲁道始终相信这是受当时的驻白屯社巡查佐种爱佑的指示，因此早对日本警察怀有敌意。10月25日、26日两日，起义的原住民开始进行秘密的联络，比和沙坡似乎在此阶段扮演主要的联络人的角色，向物色各群11个社进行游说的动作，最后共获得赛德克族物色群6个部落的支持。然而各社中人口最多的巴兰社却因为头目瓦利斯布尼的反对而未参加起义，最后仅有少数男子以个人的身份加入。另一方面，由于决定起事的过程仓促，各社未做相应的准备备战存粮，仅有马赫坡社驻在所曾回报莫纳鲁道将稻米搬进仓库的行为。另外26日傍晚，坡阿龙社驻在所小谷巡警有接获原住民起事密报，却未加重视。最后参与的赛德克族总共6社1236人，其中具有战斗力的青壮年共有300余人，打算在10月27日总督府为了纪念以莫战争死于台湾的北白川宫能久亲王而举行的台湾神社祭，供学校举行联合运动会，仅被松弛的机会袭杀日本人，举行大出朝。1930年10月27日凌晨，起义的赛德克族人自马赫波开始行动，首先杀死马赫波驻在所制裁所的驻警3人，之后沿路集结各社人，并袭击往物色方向的3座驻在所，杀死全部的日警及家属，夺取驻在所内的枪支跟弹药，焚毁驻在所，后朝物色前进。期间虽有盗贼群前往物色的原住民警察发现事态严重，赶回到部落里的派出所想回报，但由于盗贼到物色这段的电话线因为经费的问题而裁撤，而未及时做到通报。起义的原住民接近8点时攻抵物色，对物色警分室、学校、邮局、官吏宿舍展开攻击。最严重的攻击发生在物色公学校，赛德克族人一反不猎取女人小孩首级出草的习俗，对于参加运动会的日本人展开不分年纪性别的砍杀。物色公学校的校长新垣重治曾打开宿舍供日本人进入避难，自己持武士刀在外与赛德克族人搏斗，族人见不能近新垣之身，改从远方投掷竹枪击杀。新垣死后宿舍被攻破，校长宿舍随即成为攻击事件死伤最密集的地方，44人死亡，其中36人为儿童。在物色诊疗所担任医师多年的志配元次郎亦在宿舍内遭赛德克族人以步枪深入墙缝枪杀，志配之妻则在花冈二郎之妻初子的帮助逃过一劫。佐种爱佑以下多数日本籍警察也在数量悬殊混战之中战死。起义的赛德克族人继续对物色周边的日警住所展开袭击，不过由于各地的驻警已陆续从逃出者与骚动中获得事态，
多半已事先逃离或进行对抗而生还。但距离雾社镇较远的屯巴拉、尾上、能高三处所仍在情报中断的情况下被攻击，仅有一名警察杀出重围。起事的原住民攻击行动约持续到下午三点左右才告一段落，但赛德克族人仍在城镇上进行一整天的日人住宅物品的抢夺与捕杀日本生还者。赛德克族人起事有非常强的针对性，明确的以日本籍人士为攻击对象，当天共造成134人官员、家长、学生、日本人的死亡，重伤26人，误杀两人穿和服的汉人李彩云与刘才良，一名和服的泰雅族女性也遭刺伤，后来是死于伤口感染。起事赛德克族人并从警察分室及住宅所等单位获得枪支180支、弹药23037发，同时切断通往对外的电话与轻型铁路，形成中断对外的交通固守之势。当时雾社镇上由两名担任警察兼教师的赛德克族人花冈一郎跟花冈二郎，由于赛德克族起事之规划缜密，政府一度还怀疑教育程度较高的两人是不是事件的领导者。但日方军警进入雾社地区进行救护作业时，却发现两人皆已自杀死亡，其中花冈一郎不仅吸气自杀，以武士刀传统切腹自杀的方式，花冈两人同时留下日文草书的遗书于壁上，说明族人不堪苦役而起义，两人无能为力，仅能一死。袭击发生后约一个小时才回到最刚开始的那一幕，侥幸至公学校逃出的日籍教师菊川市抵达雾社约4公里处尚未遭袭击的梅西屯住所，报告雾社发生番人大出草、内地人全灭的事件。事件爆发，总督震惊，立即进行军事行动，下令紧急调派台湾各地军警部队进入雾社。屏东第八飞行联队的飞机到雾社山区实行侦测威吓行动外，并调派台北州、台中州、台南州花莲港务厅之驻警警察编队进入埔里进攻雾社，同时以番制番的策略驱使其他与莫纳鲁道敌对的原住民，例如屯巴拉社担任第一线镇压武装部队。遭攻击后，雾社镇内仍有数百名汉人居住，由于起义族人早已决定仅以日本人为敌，故全部的汉人居民于当天下午被护送到巴兰社方面下山。至于镇上仅有若干待援的日籍生还者，最早救援活动未参与起义的巴兰社展开，该社头目瓦里斯布尼私下命令数位族人前往雾社搜救日本人。至于日军抵达为止，共收容10多人。巴兰社头目瓦里斯布尼因此日后被日方尊称为人侠，加以表扬。与雾社群处于相反方向未遭受攻击的万大社方面，驻警虽同样被阻断往埔里方向的交通，但能接到消息后编成救援侦察队。不过终因无法掌握起义的赛德克族人之动向，最后仅推进至巴兰社一带。日方主要救助活动则与警方单位收复雾社街行动一同于28日展开，但因当天傍晚时于雾社附近遭到起义者的狙击，造成汉人军夫15伤而暂停推进，仅在夜间收容两名日籍女服务生。29日白天，日军在未遭到抵抗的情况之下进入雾社街市，随即展开收容生还者及回收遗体的工作。收容生还者中最大一群躲在校长宿舍厕所中的小岛元治巡查之妻松野与他所保护的17名儿童，最后在宿舍及镇内总共救出48名生还者，其中3人后来因伤重或感染不治。另外小岛夫人在袭击中失散的3名5岁、3岁和未足岁的幼童
则在两名盗贼射的女佣的保护之下，于同日在30公里外的玛丽巴舍获救。被日方收容的死者遗体稍后被集中在雾社小学操场进行火化。虽然日军进入雾社后曾遭原住民的骚扰性攻击，但抗日六部落的族人主要战略系统是利用山区天险分成塔洛湾及马赫坡两条战线与日军对抗。塔洛湾战线由哥和社头目塔达欧诺甘率领，马赫坡战线由莫纳鲁道率领，但是彼此未建立明确的指挥系统。10月31日，日军以各部族村落为目标展开总攻击，但11月1日除马赫坡以外，其他各社均被军警占领，塔达欧诺甘亦战死。抗日主力退到马赫坡，其余散落在各溪的溪谷。11月2日，马赫坡一样被日军占领。日方同时在村庄发现大量原住民私藏的黑色火药，其次原住民完全退入山中，大部分退至马赫坡、塔罗湾两溪溪谷，利用悬崖峭壁有利的地形与日方作战。11月5日，台湾军台南安达大队在马赫坡与东南方高地附近与赛德克族人发生激战，两小时的战斗中有15人战死，10人身负重伤，原住民亦有伤亡。莫纳鲁道次子巴索莫纳于此战受重伤，但非常的痛苦，所以族人最后帮忙斩首。由于此战伤亡过大，且起义的原住民已退至有数天险之险的马赫坡绝壁，日方因改变策略，改以防线封锁、炮兵炮击、以飞弹投掷炸弹的方式对于岩窟进行攻击，期间以山炮发射糜烂性毒气弹、路易斯毒气弹之瓦斯炮弹，还有让飞机投掷白磷燃烧弹等违反国际公约的科学攻击法，对于躲藏在密林中的原住民进行攻击。同时日军又利用以翻制翻的策略，以提供赏金、弹药等条件，利用周边原本因争夺猎场本来就有纠纷、跟起义的各族有嫌隙的道泽、图鲁格、万大、玛丽巴、白狗等社族，组成卫方番袭击队，协助日本人作战。由于起事的时间是秋天，大多都还没有收成，村庄也遭日本人攻占，起义原住民很快就陷入粮食不济的状况，对于日方的反抗活动到11月中旬已经缩小，而且也丧失组织性。许多起事的部落男子，他们的妻小家人不愿意拖累他们战事，于是起事及包围期间寻传统于巨木上上吊自杀，把食物留给男人战斗。残存者则在日方飞机投下劝降单的宣传攻势下陆续向日方投降。至当月下旬，起义原住民仅剩数十人，能潜伏游击方式作战。日方也在月底宣布任务达成，并撤走大部分的军队，进入残敌扫荡阶段。参与起义的主要人物多半在事件中死去。莫纳鲁道见大势已去，令妻子在农耕小屋自缢身亡，枪杀两名孙子，弃尸于耕作小屋，连同妻子的尸体一同放入火烧，然后带着枪独自进入山上，在大断崖引弹自杀，四年后才被人发现。莫纳鲁道长子塔达欧莫纳带领最后五六位战士，在回绝了妹妹马红莫纳跟熟识的日本警察的劝降，于12月8日在山中自杀。比和瓦里斯于包围期间因毒气伤害不堪而自杀，比和沙匹则在12月12日被卫方番捕获，隔年3月死于日方看守所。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边哦，记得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下次再见，拜拜。